一开始原本是华浅设计嫁给仲夜兰的，所以在外人眼里来看，华浅对仲夜兰称得上是情深意重，若不是用情太深，又怎至于搭上女子一辈子最在乎的清白，也要和仲夜兰在一起呢？长公主对华浅的这些小手段也是看不上眼的，不过后来她对华浅有了一定的改观，反而希望两个人能好好在一起。华浅重来一世，再也不愿意重蹈覆辙，她开始费心筹谋，她想要改变上辈子悲惨的结局，让慕瑶和仲夜兰在一起。没想到这却让长公主忧心忡忡，毕竟华浅是自己喜欢的后辈，华浅如果依旧是仲家的儿媳妇，这样还能经常去陪着自己，长公主自然是希望华浅和仲夜兰好好过日子。偏偏华浅表现的对仲夜兰一点也不上心，这可愁坏了长公主。她希望华浅去争大娘子的权利，防着慕瑶。在当得知华浅要给仲夜兰纳妾的时候，长公主明显松了一口气。在华浅眼里，她自己这么做就是要让仲夜兰做出选择。仲夜兰一直不松口休了自己，可慕瑶是她的心上人，她又能容忍自己的心上人一直做妾居居人下吗？正是因为了解这一点，所以华浅才如此做，同时也是为了撮合慕瑶和仲夜兰更快在一起。长公主觉得是因为自己的提点，所以华浅才如此做的。毕竟长公主告诉华浅，什么情分都会过去，只有把属于自己的权利握在手里才是真实的。华浅为仲夜兰纳慕瑶为妾，不就是展现自己身为正妻的容人之量吗？这就是有复合的意思。仲夜兰对慕瑶的偏爱人尽皆知，在武硕墨在大庭广众之下讨要慕瑶的时候，是仲夜兰站出来不顾华浅的脸面，告诉大家慕瑶是自己的人，而华浅却愿意忍下这口气，让慕瑶进入仲家，这就是向仲夜兰低头了。不过华浅并不是这么想的，为自己夫君纳妾，即便那个朝代的男子可以三妻四妾，但相信也没有几个人愿意看到自己丈夫左拥右抱。华浅如此做显然是因为心里没有了仲夜兰，所以才能如此大度坦率，却被长公主错误解读，觉得她是想和仲夜兰重归于好。不得不说，真的很难理解长公主的脑回路。也正是因为华浅如此做，长公主才松了一口气，毕竟这样她就不用担心自己儿子仲西武对华浅别有心思了。